上海过不应该，既然犯了欺君大罪，叫寡人乃是良心不安，在了凉亭所在，要来将你判马死刑。欠哥概念，乃是白饼情亲，来到你负伤的所在，我点一支，予你自己了断，甚至调皮跳跳的声音。来呀，我点。太子，甚至的调皮来呀。太子府的所在，团团包围。你是想要暗藏这个秘密，这件代志就是要有一个人牺牲。正如我对不起你，我带你入宫为婚，无法度让你这个平静的生活从今以后，我望你都要好好照顾咱的皇帝娘子。以后龙孙就是咱大明星的继承人，我望你都要用全部的爱在了龙孙的身上，将伊请用着呾。以后明星的江山才有希望。哼，伊个叫你叫我是欲看差错，但是阿拉某的忠肝。你的秘密拢蕴藏在你的心肝头，唔予我知影。你甘愿来牺牲自己？我爱你有责任照顾一份母子。金莲凤，伊无带了白囝亲情，但讲好人虽是劫，只无长囝报家。我带你到姻缘殿来去问皇，究竟这是为甚物原因？来不及了，青露。感觉了，搁看袂成事实。一个人痛苦，我何必甲你拖落水？这是我最后会当为你做。我若爱你，我都袂当让你知影真相。因为你若知影真相，你也心如一条。情侣，我交代你的话，你都爱记的。保家良孙。保家良孙娶伊，来！天啊，天啊，你开门！为什么啦？我连好破地摊咯，连带出来去红包，你怕你来连累一份母子啊？连句你是我的后生，你是我的做你无命，你开门啦！你开门！不要紧，我后生苦心交代，为了龙顺，我暂时不离开，我这是想。